人口有将近278万，土地的面积也非常的巨大，有山有海。韩国瑜在台上致辞，李佳芬在台下怎么没有专心听老公讲话，手机用的那么专注，还高高举起。换个角度一看，原来他是在帮韩国瑜拍照啦。对准韩市长侧脸，动一动手指，把画面拉远看一看，构图不错。李佳芬迅速按下快门键，但这还没结束。而是比那些新创的公司。老公握拳姿势不错，来一张。老公拿麦克风也来一张，还侧身调角度，最后一张。就这样连拍好几张，原本以为这样就拍完了，但是身为韩国瑜最佳迷妹的李佳芬低头看了好几眼，好像不是很满意，又开始狂拍。其实我觉得把韩市长半身都塞满手机，来一个特写照，接下来又是连按快门好几次。这样的一个问题，对，感觉拍够了。李佳芬接下来开启录影模式，从右到左把会场整圈以及台上韩国瑜认真的一举一动都拍了进去，当然不可缺少的就是韩市长的特写啦，一定要让他们成功。仔细对准韩国瑜，李佳芬帮韩市长找个美美角度，一下拉远，一下又拉近。李佳芬根本是韩市长的专属摄影师。我是以夫为天。这间整场会议下来，不仅拍照还录影，韩市长头号粉丝看来非李佳芬莫属。记者杨志远 SNG 台北报道。